气候变迁，环境骤变，作物越难以种好，你需要真正可以保障作物安心生长的资材蜜诺宝，富含玉米胚芽萃取物成分，抗热抗寒，开根抗旱，植株状就是产量保证。这就是为什么蜜诺宝会好用到一直被抄袭，不是其他化工原料加玉米素去调制的产品。可以相比的，抄袭蜜诺宝的玉米素有很多，但真正能确实保障作物的玉米素就只有蜜诺宝。更多知识请追踪咱来今天呢是咱拜年的时间，阿巴老师好。家好。其实说会晚一点也没有嘛，呵呵，没差。其实有时候就担心嘛。对。好，来来，咱今天是拜年哦，暗头时间呢，跟好朋友来进行聊咱今天两点钟的节目。好朋友今天过得如何呢？刚刚呢吃了一个苹果，我觉得心情蛮好的哦。老师的苹果呢，我会帮你冰起来，等你回来。因为头都要吃到。我记得这个苹果呢，这个品种是以前那有一个董事哈，叫做小静，他那时候呢，常常跟路人丙呢谈了一些新兴作物，阿狗就讲到这金星苹果。那我今天呢，终于吃到这个很久很久以前，北淡公喜传说中的东西，一直呢在我耳边呢常常听到的一个苹果品种，都要有吃到啊啊！实在是，我靠，果是安尼粉粉啊，超好看。啊，食起来口感呢，它跟上次的青龙不太一样哦。它个渐渐迄个青龙呢是比较脆哦，会比较酸一点点。啊，这个金星呢是比较香，但是呢，一食起来呢，唔是像你啊脆口感。不过呢，味道还很不错。重点是它可以连皮一起吃，哇，实在是太好了。所以咱来听友。我们支持咱的国货，我们爱食苹果，甲宝妹赶快的相亲，我们都可以来跟我们的听友呢联络一下哈。如果你真的有需要的话，可以跟我讲，我当咖喱吼，工业点位，你可以跟他哦，小可呢计较一下。其实这类好物件呢，需要吼咱相亲，就是自己要去主动吼出击啊，多做分享。亲像咱有听友呢，种甘露梨啦，还是讲种什么物件拢种了袂歹。那因为甘露梨这种物件靠有去做栽培啊，其实有些人也是有做栽培，但是那有介侪朋友一做就快，伊讲伊真正无法度，不过不袂贵啊，佮不会订单哦，真的是没办法。有的人就是种较大面积，比如讲芭乐啦吼，还是讲其他的这水果的部分，真的做多了，哎，有时候真的是会忙不过来，因为卡手无遐多嘛，你那个代志你拢需要吼卡手啊。有人讲啊，唔是这样，有 AI 什么机器人，但是机器人。伊无法度吼帮你写单啦，除非讲吼，伊是进步到什么一块的程度，那你就是念一念啊。云林县虎尾镇北平路234号十楼神农广播电台哦。阿弟阿弟阿公，阿姨发单呢，安尼列印出来。阿那无呢，立马下一颗稍微看一下说，有没有错字啊？除非说以后送信的人呢，不可能是 AI 机器人啦。我看喏，我刚刚上回嘛是爱人啊。如果吼，恭喜在位啦吼，今麦有人去上扁担不行，因为什么无人机嘛，就是那个无人机，就是用飞机吼在运送。我好像有看到报道，好像大陆这个部分有。听讲一盖呢，一当上八个扁担，就是八个。但是呢，这个送便当是还好，因为迄种就是光给我们夹夹。但是呢，如果那是引人上呢，这个感觉又不太一样，毕竟呢，人在送，有看到，有一点点温暖的感觉。啊，魏雄清讲啊，唔免啦，我这人有社交恐惧啦。那是吼机器人来上，啊是吼无人机来上吼，安尼上吼，我唔免阁底下来讲谢谢，我唔免阁该讲什么哦。当然也有各式各样的人，但是有些可能像一些老人家啦，吼，啊是讲家己大的人。正缺乏呢，有个伴可以聊天的时候，或许呢，他比较希望说，熊盖博呢，今天我各位当看到一个人，不是冷冰冰的那个，感觉。因此呢，这个世界吼，就是因应很多人的需求而会产生生产了很多不一样的东西。所以我认为讲，未来呢，不管讲是人之上，还是机器人之上，大家就各取所需，针对你家己的这需求，你会当吼。
自己呢去选择你希望有什么样的人来帮你做服务。那像你在我们电台，你觉得说新农电台这个农业专业电台呢不错啊，所以每一次呢时间到我们会锁定这个时段啊，而且呢在这个时间里面不是怎样学到知识加加减减呢，还可以听到呢一个有的没的我说的有的没的不是五四三，是一些呢日常生活的一些好事情，有时候呢跟大家分享是希望给大家一个起点，好，你去想看嘛。思考呢，咱人生就做就做这代志哈。因为我的个性呢，有一点点比较像侠女哈。这是我身边的人讲的。其实我在生活里面，我常常看到不公不义的代志，我都会常常觉得愤愤不平。我是现在真正哈，有一点点比较来到中年了，所以呢，我的性子呢会稍微忍一下下。啊，如果呢，我在少年的时候呢，我是很冲动的，我一下子我看不开心呢，我就会直接跟他讲，你这样不对，你怎样，其实我旁边的朋友都怕到死了，就怕呢惹祸上身。但是你说我在那个当下呢，我怕不怕？说真的，我没想要做，我在关于什么事情，或者我要说就是爱说，我觉得不对的事情就是爱说。但是呢，就像那一天哦，我在游泳池，当然我也去跟他们的店长反映，店长反正我是要讲什么代志，错一下，因为我又看到有人呢，很奇怪哦，我感觉讲现在的人很奇怪，但是呢，这个世界我相信就是百百款的人，就是有人呢去游泳池，他说他长湿疹。他长湿疹，因为我想要去看一下报纸，因为是假日嘛，假日我都很快呢，就是会稍微看一下报纸。哎，底下只狗，伊用伊他拿那个什么药在狗也湿疹，迄个是咱一般啦是有去割伤啦、刀伤，啊唔是有一种防水胶嘛？啊，伊提伊个防水胶啊来抹吼，伊个手拿了一个棉花棒在那边涂。啊，你知影个防水胶其实是一点点嘛，无讲介长。重点呢，他们夫妻呢？哦，因为假日较拄会着，啊，通常平日我是碰不到他。还有讲吼，啊，伊是因太太是特休的，伊是书记官特休的，啊，然后呢，后生去做吼，医生伫个台中去做医生，吼，我讲得这么明啊，搞不好他是听不到啊，听到也就算了，反正那天我有跟他讲，我嘛唔惊伊知吼，上后一张我就讲什么，因为呢，我发现他好像听不懂，他呢就在那边吐，啊，我老阿公。你狗在是安怎？伊讲伊湿疹，好，安尼抹抹，我讲这那痰抹不好呢。伊讲有啦，有好啦，安尼吼，卖狗着水也较袂迄咯。我讲啊，你两双手拢有，啊，恁兜敢无买？伊讲有啊，伊讲吼家里有啊。但是我就对啦，重点来了，你家里有啊？你家里不用啊？你来这里，我唔是讲没出来迄个物件，而是人家游泳池。是要给那种急用的人哦，那是讲底下无水哩哦，去挂掉的人来用。啊，不是讲吼，啊，你个有这個问题的人，啊，他底下安尼一直挤，啊，一直在那边擦。所以我也没有跟他讲，我说有，我说你家有没有？因为有啊，但是我嘛唔知阿公一公斤呢还是公斤啦。嘿，我的个性呢，通常是这样子，看不下去呢，我不讲，我是很痛苦的。我回家会一直想，但是我一讲唔讲，我干嘛讲伊可能听无？下礼拜吼。应该是这个周末，我如果哈，我会去买一条。我如果看到他哈，又在擦，我一定要讲，这条我送你啦。你伫恁兜吼，切切来较来。一人游泳池吼，无互人急用用诶，安尼吼，无啥好。我一定会明跟他讲。反正呢，下个礼拜应该还是会碰得到，就是这个周末应该还是会碰得到。所以我是觉得人呢，这个社会就是安尼，大家认为讲啊，这个不是阮兜的物件。好，啊，这不是问到的什么东西，大家常常在使用东西的时候，认为说这个不是我的，这个是谁的，这个、是谁的，不管你是走到哪一个地方，都有这种想法。但是呢，我认为说，不是这样，人就是要稍微站在别人的立场，稍微想一下，要有点点利益他人。啊，不然大家都在想到自己，啊，如果是说，因为你最后，啊，你抹了，啊，刚好底下有一个人受伤。当然他也可以马上回家去做处理啦。但如果我说在这个当下他可以先处理一下，这样不是更好吗？是不是？如果刚好被你用完啊，人家来不及补货，是不是？因为你要想说人家这个地方提供这样的东西是用意是什么，原意是什么。结果店长说这样事情我不可以说，你们可以说，我也知道做一个店长做一个员工呢很辛苦的地方啊，因为我不是头家啦，吼，我若是头家呢，讲实在，我是会做一个较有个性的头家，先过头 OK 人吼，我也是感觉讲你卖来好啊，
反正呢你就不要来好了。人家会说哦，以和为贵，以和为贵。这个世界上呢有些东西就是要教他，知道吗？要告诉他。啊，结果呢，事情后来怎么发展，后来他是不是有每天查，我也不知道。但我礼拜天礼拜六碰到的时候，我再偷偷去观察一下。宝贝嘛，盖不了哦。你有这种事情，我嘛写个注意。我不是，我是干嘛讲不要这个样子，因为那个东西真的是不多。但是呢，你挤一挤就没了，真的受伤的人就哈，没得用了。原本呢，我前两天哦想讲，其实我第一讲哦，我就想要讲啊，但是我论完，我想讲这种事情敢好讲，好像不太。但是我想了又想，我觉得我还是要讲，不讲呢我也很痛苦。我这个人就是四个字：不吐不快。丢过去上难，讲讲我有刚刚讲，或许呢，大家可以稍微吼，丢啦，唔一样嘞，公安嘞吼，嘛是唔一样啊。它是什么样的一个出发点，我不知道。但是呢，通常呢，有时候呢，我只会想到几个字，好，四个字，贪什么疑，丢。我就是想到这个字而已，四个字而已，贪什么疑啊？你家己去想哦啊，小。贪什么，反正就是这几个字凑在一起啦。我感觉就是这种心态啦。啊，你要跟我说你自己退休的日子怎么样啊，好像也很不错。但是呢不要这个样子，既然日子过得很不错，何必呢？有时候呢人家店长看在眼里不敢讲啊，能说什么，对不对？在这个世界呢八八款的人啊，不过是有人呢拿一个大罐的那种保特瓶啊，拿去那饮水机哦，弄那个水啊，这要干嘛？我也搞不懂为什么要这样做，我也不懂，真的不懂。所以这个世界呢可能有太多不懂的事情，因此呢才会有哪里有战争、哪里有不愉快的事情，还是说、有什么样的事情、如果大家在逻辑思考呢可以让它厚一点点嘛，这个世界呢可能事情少一点点呢，但是宝妹永远要强调，做人呢不要怕想到自己，有时候呢要想到别人，知道吗？有一颗呢体贴他人的心，这个世界会比较祥和一点点。别说别人有做没做，完对你自己做起，这样最重要的。好啦，这个是、闲谈、咱这部分先讲到这。那下个礼拜呢我们要做农机展了呢。不，农机展之前呢，后天是不是国庆日啊？国庆日要干嘛？放烟火，要看烟火，对。所以40分钟的烟火，不在我们胡林关，尤其是在我们好买宅的这里放烟火。那我们当然要怎么样共襄盛举咯，所以礼拜四呢、我跟阿宝老师，老师你不用看，我可以帮你看。因为呢有朋友说他想要看啦啊，所以呢我一定要出席。为什么要出席呢？要带他们来楼上看，所以不能做节目。不会挡到吗？我们公司这里还好，上次有放烟火的时候、有上去瞄了一下，还好。有释放吗？有释放过了，释放过了。9月13号有释放过了。在我们电台还是看得到。所以 有朋友说，我们家的邻居朋友说，我们可以、拜托你找我们去楼顶看一下烟火。有时候要去现场啊。去现场吗？要去现场，他那个有音乐啊，各位的气氛，所以不一样是吗，老师？完全不一样，所以我们还是要去现场，刚修 K 个修 K 这个对吗？嘉义放一届烟会的时阵，哇，那个真的是哦，是安尼啊，一塌车哈，啊，就是因为怕塞车嘛。其实我讲正经的啦，那是我的朋友吼，因个嘉义啊，无意外个性啊，我干嘛讲啊？人多的地方不要去，我是不太喜欢啦，我是无啥爱去，不是讲因为人多，我很爱一种很拥挤的感觉。因为呢绚丽的这个烟花之后呢，就是那种好像你也刚刚一直持续 很愉快嘛，你说啊，没想到宝妹你有灰色的人生哦，有哇有，我现在刚刚老过啊，就是够多一个，所以呢那不如不要去，回家还不是自己一个人，那不如不要去啊，对不对啊？你要哇又怎样啊，回家还不是一个人。所以我觉得以及呢去那边热闹完以后啊，回家还是老样子，那就呢啊，但是事情呢有很多面向哦。如果说大家都要去的话，我这人是不会哈扫大家的兴，我还说好，只不过哈、你若是要现场看，爱看迄个方向啊，要不然呢看到哈、后来你会发现都是烟，真的，因为我有经验。
前两年吧，好像也是疫情期间，应该是前年吧，还是什么时候？不是去台北看烟火吗？那不是因为我们侄儿吼来台湾要看放烟火啊，哈，叫我去干五四三二一新年快乐，哇哇，吃个饱嘞，真起来。但是呢，就是望诶，高东西看到烟，我才知道那个点呢，就是你那个所在位置一定要做好。啊，今年呢，因为会吹这个东北季风嘛，那东北季风伊绑迄个方向到底丢几向，你袂去看到烟，好朋友，你也要稍微去拿捏一下。当然啦，吼，老师有建议讲吼，去现场看，啊，咱听友呢有听到啊，来来到现场看吧，吼，啊，无宝妹想看嘛，吼，我们朋友啦讲，咱的听友吼也有说要一起去啦，吼，邻居的这些都说要一起去，到时候看看吼，如果大家不嫌挤的话，我们就一起去看这个美丽的烟火吧，40分钟假灯哦，快两分钟就值回票价了，我觉得2分钟就赚到了，因为就最值的嘛，啊，你讲快两分钟，你可叹为久啊，我是这个概念，用这样去想，不是觉得还蛮开心的吗？啊，所以礼拜四呢，我们星期四稍微请假一下，好，顺便跟老师讲一下，因为既然是国家生日呢，你看我该生日我没休困啊，国家生日休困一下，会晒哦，哦，因为大家都休困，最主要是因为。烟火在虎尾啦，烟火要是不是在虎尾啊，我嘛干嘛讲啊？放什么假嘞？哦，啊喽，老师呐不嫌弃，有到点做节目，啊呐想要休困那个休困，啊无可惜去看烟火。所以今年呢，既然在虎尾，我们就去看一下美丽的烟火吧，看看现场的气氛是如何。记得哦，礼拜四休息。好，那休息过后呢，紧接着就是我们的农机展览哦，真紧哦，礼拜六。我甲一个听友吼，我甲500档的讲，爱惊阮的团位是几号到几号，记得来。他说有通告费吗？我说有，老师你记得他来的时候付给他一点通告费，因为我把这个责任交给你了。他说要通告费，我说可以，老师会付给你。所以咱的听友吼，如果到时阵立马有需要通告费，通通来找宝妹哦。买物件活动拢有送，这拢是算大家的通告费。所以今年呢活动很多哦，主要呢。但呢，玉米树哈、哦、做了很多的一些促销活动。那我们的泰勒斯也有，嘉亮也有。其实重点是泰勒斯哈，到咱农机展览21号就结束。啊，我想到讲泰勒斯这么受欢迎，讲坦白话，我一开始我认为讲泰勒斯呢，大概购买的人很少。我原本那个怕算讲要提归馆去农机展览，因为我想可能大家呢对这个新的资材呢，嗯。兴趣可能不是那么样的大，但是我发现没泰勒斯上有一首，哎，真正有奏效呢。不管你是冲着谁来，哎，真的有奏效。好、哦，忙老兄，网络上吼抢抢棍，真正抢抢棍，害我有点后悔，早知道应该把那个时间缩短一下下。但是我已经讲到啊，虚伪邓来啊，就是到21号。所以呢，嗯、这个时间点八啊。所以大家把握就是到21号，因为你看不到网络真的强强棍啊、哦、那你听说 我真的出乎我意料之外，因为我也不瞒大家说，原本呢我怕是讲吼提20周来去会场就好啊，但是我发现哦不对，这下不行诶，不行，真的不行，我这个数量要追加，因为我发现哇，大家呢真的，哎，不是盖的哎，好恐怖哦，让我有点点吓一跳哈、哦。才几天的时间，也不过就一个礼拜的时间，够加上红台厅又会转岗，大概呢真正都没去休困了，一直在讲泰勒斯，泰勒斯，啊，不然就是嘉亮哦，哎，不是嘉亮，可是泰勒斯，啊，咱的大众有没有有人买吗？当然也是有，所以不管怎么样哈、哦。不光讲你是要购买到一周，包括生长素也是很多人很喜欢。因此呢，咱的乡亲吼，若是讲有兴趣，爱给哦哦。我们的活动时间哦，稍微注意一下。啊，咱的摊位可是1/38到44。好，让活动呢先暂时呢公告价。来，老师啊，今日要办活动吼，今日要看国庆。听讲呢，北部这几天是拜天嘛，但是呢，底下在拜喜吼、哦，拜喜也较好听。可能呢，哎，真的这个生日的日子吼、哦，大家呢。同欢，所以好天气呢，嗯，是在星期四。明仔呢，听讲北部还过落雨，啊，那是伫咱家呢，气候上有没有需要注意的？啊，是讲伫寒露过后呢？哎，我们要注意什么事情？因为今天是寒露节气哦，这嘛代表讲吼，哎，气候呢有一点点啊转变啊，啊，咱郑州的人爱注意什么款的问题不？
来，这个正经那是在台湾哈，可能就是为寒露开始啊。那么真的会感觉有露水啊，这个露水也较明显哈、啊。那么这个时间应该日期中呢，差不多拢是该抽水的抽水哈、啊。啊，应该是进入到这个啊，靠这阵那是算哈、啊，你那是在寒露这家家哈，寒露生港哈、啊、这。那要个无出水啦吼，第一般南部可能无差吼，屏东高雄可能差无真济。那么越往北吼，比如讲如往北边去呢，那么有可能吼的，你话那无出济，啊，得提雷来雷吼，这种花雷来雷吼，这物件因为到时阵伊迄拍切个会变足济，啊，这种呢就较无法度来改这个修行哦，所以啊，这个表示天气呢，虽然讲。诶，伫即个寒露即个时阵吼，即虽然咱那个真热啦吼，但是呢，啊，事实上呢，伊伫即个开花吼，当时啊，边讲伊也会出，爱到晚会的时阵吼，可能都啊伫即个生长，你这样拄着，你阵偶尔会有一些吼，即拄晚会时阵，你若拄着即温度较低，那么伊迄个产量就会降低足济吼，所以这点呢，咱。一定爱小来家注意点吼，这个物件哈。那么这个大体上吼，大体上呢是安的哈。那么第这种当然古早有咧讲什么，这个九月胎无人知，而且即马无啊啦吼，即马反正呢，这个风胎呢，咱一定知影吼。啊，所以最近吼，这一两天因为东北季风，还是讲这个午后雷阵雨的一个。有哦，这个中岛以后对流往生，吼，所以有部分的这个所在也较容易发生这个大雨。比如讲，咱云林嘉义这种呢，山区啊，较容易发生。啊，其他呢，但是倒是要个还好，吼，所以较挖山这个所在，所以这个烟火的这个后背呢，应该是一个蛮好的这个天气，吼，这个10月10号，吼。那么这个光辉的十月哈，这双十国庆哈，这是啊，这个地有呢温度方面，还是讲这个天气各方面哈，因为东北季风是主要是集中在这个北部嘛，对咱家无什么影响，所以应该倒是要个还好。那么这个最主要的是这云到好天的节节天气，应该是一个非常适合啊，这个去郊游哈，这。这边去看这个烟火吼，上好就是讲较早起的啊、哦。这物件咧提早两三点钟，我讲咧钓狗也较紧，唔是来就是讲当作咧散步啊，炸一个啊，这个简单的餐点啊、哦，这个暗顿咧，真正吼、哦，这个啊较早不啊，其实也不太喜欢凑热闹吼，但是伫这个啊，有一当国庆烟火第一届的嘉义吼，就在嘉义咧办这个国庆烟火时阵。那离阮岛就近的嘛，就在我们家前面而已。哎，伤过分啊，无惊出门的去用药哈。那么第二届国庆烟火伫嘉义哈，搁伫嘉义的时阵，阿伯都无出门啊，因为我阳了哈。那么所以呢，不敢出门哈，这物件秘伫遐厝诶，好一阵呢啊，这个整个人呢，即个啊，这个非常的不舒服，一出马步阿都出门啊，简单讲是安尼。那这个，但是有机会真正吼，这伫现场诶，但因为还有音乐啦吼，那么有一个这个，因为咱那伫很远的地方也可以看得到啊，比如讲你管你看得到啊，你看到的时阵啊，伊主要是迄个高空吼，啊，你伫现场的时阵有一挂高空低空的迄个搭配吼，啊，就是讲伫现场的迄种烟火迄个搭配，我感觉。每一年呢，这个反正我都刚看过一届呢。好，当年有一届好像是那个元宵节啊，是什么款？哦，元宵节，好像是元宵灯会啊，伫这个嘉义哦。这咱即种这个嘉义农机展迄个所在，有涂骹拢铺甲啊，这个红甲顶国国这种哈、啊。那么这个所在迄较早的是这种办这个元宵灯会的时阵，哦，台湾灯会，哎、啊，台湾灯会伊迄、那个。啊，暗时的时阵，拢会即个放烟火啊，迄阵呢，拢含阮啊，咧用行，行，其实要走蛮远的，用行，就故意的吼、哦，就是慢慢走啊，行去创啥，行来看一下即、這个啊，伊放烟火，晚上他都会放个烟火，然后再啊再熄灯，啊，阮个慢慢去行等，其实，迄感觉嘛袂歹，吼、哦，就是讲。
有的人讲，哎呀，这这冲家人家爱到老热，暗时然后有时啊，这这个活动呢，虽然蛮花钱的哈、哦、啊，但是呢，这个钱嘛是爱开啦哈，暗时讲真多济真浪费。啊，上惊就是迄个偷济浪费，唔知啊，宴会实在啊，唔当放伤济啦吼，这还真的蛮花钱的。这有当下，但是一个国家的一个生日呢，放一下宴会，无过分吧？比如讲像咱厝的，对吧？啊，过年啊是讲许呢，啊，生活就是遐尼啊，一个这个困苦啊，小啊，找一下机会啊，这个平常都唔敢穿唔敢食，找一下机会，母亲节啦吼，啊，创啥这个？啊，今天小表示一下，我感觉这个也是有必要啊。有当时啊，小缓和一下，这一寡唔敢讲，你平常你啊敢讲妈妈我爱你，唔敢啦，哎，奇怪，你上敢讲唔敢啦，我是唔敢哦。今天啊，母亲节时阵呢，就还好像还可以，准呢，嗯，好像还可以，就假装一下哈，还讲得出来。平常你讲啊，这没有办法，哎，这难。就借借迄个机会，好、哦，这有时啊，生活当中的需要安尼吼，那么稍做一点点这个调整，吼、哦，小花做这些调整啊、哦。那么目前是天气的方面呢，大家比较较放心啊、哦。等于讲你那是总共的这个啊宴会啦，吼、哦，这应该天气蛮好的啊，天气然后啊，这种秋高气爽，然、哦、后这个。十号的时阵，暗时呢也不会很热，对吧？啊，这个去外口啊，行行啊，袂讲买啦，我不爱，我做的真的很难得，我足惊搭车。好啊，伫这附近大楼，但咱电台十楼一定应该是还可以哈、哦，看应该可以看过去，应该。但是讲真呢，我还是那一句话哈、哦，这伫现场，甲伫伊的真正无共款。有啦，有人甲我讲过，伊用什么下开甲面顶的不太一样。对啊，对啊，伊个就是这个高空，你若远远看，你就是看伊个高空烟火嘛，嗯，高空的尔嘛。啊，伊个其实实际上伊伫土下面有一个，啊无遐悬，啊阿姨猫一个，哇，这种伊、那个这种烟火的这个搭配啊，整个的这个画面哦，其实还蛮不错的啦，能讲坦白啊，啊人诶足厉害，我感觉。这个术业有专攻吼，因这专门咧做这种的人，这个较新的人，人我那无能博起啦，就是有这个能量吼，这个机会哈、哦。那么这个第九月哈、哦，这个农历九月开始呢哈、哦，这个九月到，这个风吹满天号，这个、时阵呢，这个放风筝是阿伯足爱的一项，这个。那么这个很喜欢，非常喜欢。我最爱放风吹，到今嘛要个是，我的车内底随时拢有两只风吹，放伫车顶，随时都有。啊，再带小朋友去佚佗啊，到一个地方会当放风吹，哇，带囡仔去放一下风吹，让他们跑一跑，好好玩，对吧？啊，但是有一届放一个无拄好，迄个山。山头鱼无好食，哇、啊！吼、哦，一只风吹叫飞，吼、哦，阮迄个细汉，吼、哦，抱得唔一点钟，哦，要受骨，那变袂点哈。那么，这个天气的转变，吼、哦，大概这种因为九月开始哦，这个东北季风，哦、所以呢，有这个风吼、哦、较稳定嘛，哈、哦，啊，稳定有一个风安尼吼，啊，当然，起码这个风也无真大啦，微微啊风，吼、哦，这那個、东北季风，但是已经得较靠风。靠风咧，放风吹开好，开刺激啦。你若讲，刚刚这个有呢，这个无风放风吹吼，过刺激，还有一点点啊风，所以是安尼啊。这个寒露吼，寒露这个时间伫对台湾来讲，白露还阁看袂到露水吼，但是寒露就会啊吼。那是讲有一个即几工啊吼，即有一个冷热咧交替的时阵啊，东北季风落来，冷热咧交替。那么冷热的交替了，就容易有这个漏水。然后这漏水呢，啊，冰果啊，最后比如讲，哎，白粉对吧？实际上就是这个有漏水，当然漏困嘛，就搞掉的啊。啊，但是呢，伊呐开始哈、啊，一种北风呐吹，白粉的飞哈、啊，这是阿伯家己编的啦哈、啊。这是要提醒咱好朋友，就是讲这个东北季风呐落来的时阵啊，那么开始呢，鬼啊雷，咱都爱注意这个白粉病啊。哦，那小可有两天啊，较乌阴嘛是安怎？有日吼、哦，可能就无啦。你若伫遐乌阴，伊就
白粉就行，而且鬼啊吼，鬼啊足惊白粉。为什么鬼啊惊白粉？各行病嘛，惊他系惊白粉吼。比如讲你咧抓之类落粉的药啊，即咱怎样做这些预防？那么预防好些，伊个药啊，对于之类鬼啊面哦，影响较不一样。啊，对白粉有效的药啊吼，对鬼啊面的影响拢较足够消灭的，很容易就断落来啦。因为吼，这种人讲叫做消灭啊，即。这个情形对嘞，所以这个还小知影着吼，所以那么在这段时间内底，咱在这个栽培管理特别来注意吼，陆陆续续呢开始就是讲，这个时阵就是病虫害哈，病害跟虫害拢较容易来改这发生。那么爱一直到这个落水较大伤的时阵呢，虫会较少哈，在大概呢就进入咱台湾的这个栽培上好的这个季节啊，这个时间差不多个一个月啊。差不多在立冬迄个时阵，到立冬的时阵哦，迄阵的进入咱台湾这个农作物的上好管理的这个时阵，讲啊不啊无啦，这个我种百香果，立冬了的时阵哦，就连回也种炸啊，所以呢，因这个瓜苦瓜还蛮无好，掉迄阵苦瓜就搞掉白粉的哦，但是是讲对多数的这些作物来讲，尤其像一寡斩头菜。这个各类菜啦，包白啊啦、青花啦、花菜啦，吼啊，这种大菜心啦、挂菜哈、哦，挂菜一般是伫搁较慢结束啦，因为挂菜多数咱台湾的我讲的是迄大挂，就是做咸菜咧、新咸菜咧用迄种哈，迄、哦、种一般通常伊迄乌骨啊，乌骨啊对这挂菜足介意的，对吧？啊、所以伊这个一般拢爱伫这个水产啊、哦，比如讲有布水产。这个水稻啊，水稻刷了啊，伊来伊迄个地，因为渡过水，渡过水吼，伊迄个环境较无恶古啊，啊无恶古啊呢，较来种啊，这个继续好种啊，无你即马种嘞，白腐转药啊，我甲你讲，迄菜咧种起来，啊白腐转药啊，迄个叫恶古啊食呀，啊哎，细大长伊都唔惊，但是细长的时阵，你感冒咪冒冒吼。哎，就足食啦咧，所以一般因通常嘅样咧。啊，即系斩头菜，吼，即系斩头菜咧，伫即个时间拢会较好种，所以应该问题。但是即马咱上重要，唔是咧讲好种啊，即马要阿伯要强调，就是最近吼，最近是唔是即个风台都过了哈？那么落雨啦，创啥？尤其咱伫沿海的这所在呢，啊，有当时啊，伊这个落雨啊，落雨，伊讲我爱温室啊，但是温室伊地下水位吼，尤其如我海边的这所在，伊地下水位也较悬，地下水位较悬哦，啊是讲啊，这个淡水较侪，所以根会变较弱哦，所以一定爱注意的是迄个土壤的一个这透气哈。即马一个风台了，即过两天啊呢，你袂使你迄水吼爱话打伤，但是袂使过打去吼，爱你要保持，因为伊个即个根啊未完全恢复的时阵，伊食水的能力会较容易下药，咱袂使用下药，所以咱真侪好朋友有啥物最近呢，就是讲哎，即、这个啊，知影即、这个会去消毒就啊，咱啊可能连续即乌阴天落雨来，即个下药，所以咱用即个加量的代谢性甲处理。啊，大猩猩啊，处理即马等到即、这个啊开始的时阵，温啊水较侪吼，根较弱啊，咱后边咱用泰德斯咱个个抓种的，所以一长呢过了未歹，啊长过了未歹，咱都有机会啊，因为即马即个技巧稍微好一点点嘛，但是无通地偌济去食，迄间不啊大概个看一下哈啊，即、这个因为。朋友叫我帮伊吹嘛，吼，帮伊吹这个各类菜啊。那么吹这个各类菜，尤其一种牛心嘛，一种诶，我诶，大陆有一种牛心嘛，足好食诶，一种高丽菜哈。伊诶口感含醋球啊无同款，哦，伊料啊较脆，啊伊较奶茶。哦，诶，所以咱家己伫厝，那我唔知影你安怎吼，我家己咧炒迄个各类菜诶时阵吼。醋球啊！我家己咧炒各类菜，我炒袂好食。可能我拢炒较大，伤过头大，所以我家己咧炒的时阵，感觉人迄外口大鼎面花哦，哇啊啥啥，咱阁无爱，伫厝咱无爱食遐无用。就是其实迄个迄种面花咧炒吼，迄油的温度足悬的啊。但咧炒菜问题上大就是迄个油嘛。油伫高温的时阵就容易变性，所以我厝诶
多数拢食茶油，哇，不啊，开食茶，阮兜开食茶油。啊，用茶油啊，茶油吼，伊即个较无适合，不耐高温去炒啦，去创啥？其实上耐高温落去炒的是啥物物件？猪油啦，猪油哦，猪油哇，那是炒各类菜，迄搭用猪油啊。毋过即个有诶无爱食，有一直那个观念还是没有改变过来，认为讲个猪油无健康，足侪人其实都一直认为讲猪油无健康，啊，其实是这个油无健康，油食侪拢无健康，管你什么油啦哈。那么除了少数几个哈，比如讲像这个茶油啦哈，是讲像这个有的人讲这个椰子油冰淇淋啊，橄榄油其实也是啊，等于讲。这些油里面就是说那些好的油当然就很好、啊、不好的油当然就不行、啊、这个油好坏这有时候没办法，但是、啊、油会变坏去是都让人放坏去的，比如说它本来就没盖好，我们又温度太过头高去给它炒、啊、尤其如果是像这植物油的这部分它就较容易变性、啊、所以一直不然这已经去用洗脑过，所以我们在炒菜的时候都是油加水，油加水啦，好，一点点啊油啊，一点啊水，啊，你炒较无迄个锅气啦，啊，迄种吼，你咧，迄炒草球啊，其实真的没有那个哈，咱讲实在，真正对外口的炒起来，真正无同款，无遐好食，但是这个这种牛心嘛，这种的就无同款，这物件。那么因有去问到哈，我进了好几个柜哈，所以你最近啊。啊！伫菜市啊，看到迄牛心嘛，啊卖的死贵的小小一颗，伊甲讲一粒大概是140块，140块，一粒细细条半尔吼，就偷偷啊尔，啊84块，阿公真好卖啊，这个呢卖的很高兴啊呢吼，啊伊赚甲真欢喜，阿伯也无赚到，汤无赚到粒，赚我电话钱，了我电话钱啊呢，阿哥。哇，这个生意做起来，可以真欢喜啦哈。那么这物件就是安尼，所以未来吼，未来咱面对的吼，这真侪拢咱面对的，就是一个，因为就是一个全亚洲，卖讲全球开个哈，啊，实际上就是全球的全世界的这个市场，咱来去面对这种的这个抗疫啊，因为即嘛信息就有台湾的欠菜。那么越南呢这边的，哟吼，人就穿好势啊，这路呢已经拢行通啊吼，啊，拄开始未晓行啊，即马路行通啊，你得，比如讲像较早你唔爱即个将唔爱去台北，我要惊死，也要出门哇，要坐啥物车哦，要搬贵啊搬，啊，即马这路行通啊了，你就知影到底啊到底啊，你就作熟啊，你就拢未惊啊，真在大，是不是安尼？哈啊，我去行过啊，所以为什么佚佗的诶，愈出门诶，愈爱出门。有诶，即较早阮公公诶，卖出门的拢未爱出去啊！我较早想无，为虾米卖出门的未爱出去？因为你心理上有迄个小抱一点啊，还是有一点点小小的负担。咱讲实在，啊，你那是真正出门，你就知影讲啊，拄着诶代志就是安尼，大概就这个样子，你就不会怕，对吧？像阿爸四界走，啊，你要去堆困啊，车顶困，遐困遐困遐困啊，诶，都不怕。因为我感觉讲，因为我有经验过啊，我袂烦恼遐蛋嘛。啊，你哪都唔去啊？比如讲，你去过一届，即个有一个无好的经验，你后界要出门就足惊。啊，所以这路就是安尼，做生意嘛是安尼吼。这个有一个路，有一个道啊、哦，这个道路的道也是道理的道。这个路你行通，啊，这行通就无简单呢。啊，行通了呢，变得安怎？就好做啊，就快活啊！啊，你就知影要卡好什么人，要联络什么人，哦，啊，这物件要安怎安排啊？差不多落雨的时间，咱就啊，大概准啊，这是安尼吼。比如讲像啊，这个越南、越南呢，因原底是做作些这个腰果，但是这种我前日甲听前日朋友讲，这个越南是世界一个足重要，这个腰果的这个出口，但是实际上。越南种的这个腰果并无足济啊，起码目前伫这个这种许个统计吼，就是讲全世界呢，这个上大腰果生产的这个国家是对这个国家，
柬埔寨，柬埔寨全世界一百粒内底，伊差不多占25粒，就是四粒内底咱食的这个腰果，四粒内底有一粒在柬埔寨。啊，有的讲啊，我去越南买这个腰果，实际上越南也是很多，伊占世界10%，也是很大啊、哦。但是越南有一个足重要这个所在，就是讲伊的出口哈、哦，比如讲。这个伊唔是生产，啊，但是伊一部分生产，啊，但是伊这个出口真大，出口很大。我比如讲柬埔寨啊，这个腰果出口呢，因差不多就是伫这个啊，因今嘛来讲吼，今嘛来讲呢，就是讲差不多95万吨哦，九十五万吨。那么伫受到天气的影响，有当时会减较少哈，爱袂去对，伊袂去越南，袂去啊，这个日本哈。哦没有中国，起码中国呢，进足侪之类，柬埔寨之类之类之类腰果，所以足侪人，足侪内行人，伫厦门买腰果。你讲，为什么到厦门买腰果？因为呢，之类，因大陆这边的人过越南做腰果的生意，啊，伊个运转来厦门。啊！伊伫为什么伊伫越南做？因为伫越南做成本较低吼，因为腰果的这个前处理啦，啥物拢啊真的啊，但是因生意是伫这个吼，伫厦门吼，伫这个广东伫广西啊，因甚至呢去这个啊原料无够，伊去这个柬埔寨去收。即马有的是直接的为柬埔寨的啊，过来中国大陆，但是这种的较少吼。那么这个就是说以柬埔寨大概95%的一个这个腰果呢，就是比如说以95万吨，以95%都没有什么人，没有越南啊，越南跟他加工跟他没有全世界，所以越南是全世界，因为你敢想嘛、哦、柬埔寨是腰果世界最大的这个产量的这个所在、哦、最大产量，所以是占世界它24%-25%啊，但是95%佫卖吼，即个越南出去越南，啊越南加工卖予世界，所以越南是世界上大诶即个腰果诶出口诶即、這个，但是伊毋是正常者，较早我认为讲伊正常者，啊即、這个叫朋友甲报啊纠正啊，伊讲个报毋是啦，迄是因即个越南诶哟，即腰果拢柬埔寨啦，啊佫一个是虾米所在，佫一个国家叫做象牙海岸。这个所在呢，伊含越南，甲 A B 柬埔寨较少，伊生产的这个腰果，咱即马讲的是这个生产的这个药，那么伊生产的这个来占22%。那么印度呢？啊，印度16%，但是印度作势因家己本身会食掉去啊。那么越南8%，哈、啊，但是这几年哈、哦，这几年呢一直在变化哈，真、哦、侪这个物件，比如讲越南的这个腰果。你还知影吼？你从迄象牙海岸这拢作散的吼，所以这种物件呢，伊的这个销售足重要。啊，销售的是啥物？就是商道啊，这个路，这条路爱改，这个变哪卖啊？这用创哦，这个好势吼啊！所以对柬埔寨来讲啊，对柬埔寨来讲呢，因一直希望讲会当来维持一个这个量，但是。啊，进前有减少，但是即马冻掉了，也无继续减少。这个原因是因为越南呢大量减少，种还袂谈哦，所以啊，你也知影，这嘛是爱靠加工啦，因为伊个后期的加工，但是啊，这个后期的加工唔是遐困难哦，但不是那么的啊，不是那么的困难啦。吼、哦，人工智能像这种的，这含咖啡含可可较无同款啊，所以呢，这个目前是安尼啊。不过今年呢，就是。你若是要食腰果的人哈，那么今年呢就会稍微啊贵一点点哈。有的人就爱食黑嘛哈，因为黑嘛是好的物件哈。这种坚果类一天卖食伤济啊，一天食一寡，这个对身体很好，因为它也是好的油脂，真的很健康的这些物件。你要食伤济啊，太细哈，那些热量嘛足悬的，就伤肥啦，反正一寡这问题就来。啊、哦，那么今年伫这个柬埔寨啊，柬埔寨，所以你若是有做这方面的这个生意哈、哦，那么你可能还需要注意一下哈、哦，就是目前这个柬埔寨的这个腰果大量减产呢，这当恭喜是啊，十几年来啊、哦，那么这种新的这个
这个记录啊，创下新的这个记录啊。那么这个一公斤哈，一公斤已经新鲜的哈，得淡的哈，也采下来啊，外壳小处理掉哈。诶，腰果生得足奇怪，这个很畸形，在树仔顶时阵看起来足恶心的。那么这个一公斤大概就是8.7块人民币哈。那你要讲啊，这个物件介绍你还怎样哈？这个东西是新鲜的，一到搭到这个哟，这个中间，你那是一公斤的一个这个腰果，如果低于150块台币哦，一公斤你卖掉哈，如果是一公斤低于150块，你免怀疑哈，你绝对买到不好的东西，你绝对买到不好的东西，就是讲这个物件一定较无遐好，这个品质一定较歹，因为伊个。第一的行情上就是一公斤大概就是150块，啊，到咱的手尾它有可能150，对吧？你上少嘛要几啊450、450，较高卖可能有当这个东西呢。那么因为一寡只的吼，这个气象的这个天气的这个影响吼，所以呢，这种呢的大概呢，伫这个柬埔寨嘛减少，这减的量上去减10%。这个减的非常的这个多，那么象牙雅安这边嘛，来改这个减少，所以呢，你也怎样讲这个呢？真的不太容易哈，不太容易哈，所以呢，好朋友呢，一定爱修来。我讲你讲这被创下没有啊？不过讲这个艺术是因为今日都我看到这个新闻啊。那么呢，啊，伊咧讲到这个越南哦，越南呢，啊，因。做这个腰果的生意，爱是不是共买？啊，爱卖，对吧？啊，你有的是生意做通啊了，你会订单嘛？哎，这个订单，啊，订单你含人订好偌济钱？啊，今年呢，做者这个，那做订单拢做较糟咯，因为呢，这个啊，这种成本起悬，原料起足悬的嘛，大概涨了4-5%。所以呢，因呢这个出口呢，特面临足大的风险。原底伊是毋是家己种植出来呢？但是全伊是世界最大的一个腰果的这个出口国嘛。啊，最主要是靠这个柬埔寨。好，那么靠这个柬，其实这柬埔寨就可怜的哦。这个越南比我更加甜，哈哈。这个霸家秘密嘛，好啊。这个世界呢，其实没有我们想的那么善良啊。这种呢，啊，这个好朋友呢，就怎样的哈？那么，这个在世界各有真济这个所在，比如讲莫桑比克哈，那么这非洲象牙海岸哈，这些所在呢，那么因拢有这个物件。不过呢，就是讲这个腰果呢，还是冲着一个就是还是蛮不错的这个生意啦。但是就是讲对越南人做加工啊，做了真好，就是做得很好。那么这做得很好，做得很好，伊当然的，伊提订单啊，提订单，伊即马刷了钱，你知影？你原料你算你卖好，所以即马呢很乱啊，即个，所以做生意诶，你讲啊，即个做诶较好，对，我嘛知好吼，迄较好谈，对吧？啊，但是问题是啊，你爱即个要能够讲较歹听，就是讲爱担输赢啦，就是要。爱淡输赢哦，这种呢，让我们这种朋友呢，好小啊，小怎样的哈，所以基本上是这样的一个情况哈。所以呢，那是有机会啊，机会，那么你可以去，我讲啊，工作被冲下没有了，聊聊天哈，没有了，好朋友呢啊，这个小怎样子的哈，大概就是这样的一个情况啊。那么有时啊。了解一下哈，这种咱周边啦吼，伤远的咱可能管袂到哈。那么有当时啊，伫台湾呢，咱拢一直呢，把咱的目睭，啊，看伫咱的这个，咱因为台湾足大的嘛，所以我们一直盯着咱足大的这个所在。但是别记哩讲，世界比台湾更加大，好，世界比台湾大，而且大很多。好，这个世界应该都将近要80亿的这个。啊，这个人口嘛，世界呢，将近有这个应该是这个80亿的这个人口，将近哈，应该起码到底是偌济，你也无人去改这个统计。但是在2022年的时阵哈，
2022年那阵的73亿啊，就大概就是73亿嘛，那么有这个统计来讲，应该是2024年应该的超过这个80亿，就是会超过啊。那么现在来讲，目前就是说世界的这个人口应该就是差不多是这个81亿，大概就是81亿。那么81亿呢，咱2300万，所以呢，其实我们真的不是很，咱现在不真多，真咱伫世界81亿的这个人口，咱会当安尼，这个大家当小斗阵，这2300万人会当小斗阵，这是这个人世间一个这个缘分哈，有时啊，咱个想起来。啊，真正无哈济，即个冤仇啦吼，卖常常在分工你什么什么安尼分家呢吼，一直甲分落，实在是无必要。但是咱来珍惜咱的共同一块土地的一个这个资源啊，这不简单哦。有的人讲啊，2300万人足济，那么81亿吼，81亿对不？那么10万、100万、1000万亿哈，就是81亿的是这个。啊，81万嘛，哈、哦，这也是安尼啊，咱2300万哈，2300万哈，2300，所以你一个算起来哦，咱人咱台湾人伫这个世界哈、哦，啊，这个较占偌济，在这个全世界来讲哈、哦，真的没有很多啊、哦，真的没有很多啊、哦，这个啊，这个2000、2300除以8100。这乘以100%哈、哦，那么伫世界咱占不到1%，咱台湾人、哦、全部的台湾人占世界呢大概不到1%，我生化买啊0.28%哈，这咱全世界咱才占0.28%，不是很小，但是就那么一点点，啊，咱来珍惜这个缘分哈、哦，好，来时间的关系，咱第一点钟进到这，广告刷了，马上等。